少林寺方丈释永信疑似挪用寺庙财产，与多名女子长期维持关系，还生下多名私生子，因此遭到中国警方调查。目前被中国佛教协会撤销出家资格，也失去少林寺住持的地位。这起案件轰动中国社会，不只是因为释永信身为少林寺住持30多年，理应遵守清规戒律，却疑似6根不清净，更因为他多年来把少林寺当成 IP 来经营，始终有佛门圣地太过商业化的争议。他先后注册至少17家公司，从观光、影视、书籍到食品、药品、服装，甚至授权过电玩游戏。纵容各家中国媒体估计，他所发展的少林商业帝国每年营收12到14亿人民币，约合50到58亿台币左右，让外界将他封为少林 CEO 经济和尚。早在2015年，他就被举报过挪用公家资产、私生活不检点等违法情形，但当时经官方调查全身而退。这一次面临类似指控，却立刻被逮，背后原因就引发各种揣测。